잘하시나봐. 家许他爸撞死了江颖他爸，当事人还没有死，后来肇事逃逸之后才死的。那他不是杀人犯的儿子吗？对呀，我妹妹逃了一个家，被你们给毁了。对不起，瑶瑶妈，你帮我，害死了你救人家我的，你不知道吗？他家许，救不走。我希望家许哥远离所有不开心的事。 你不开心？没有，怎么可能？你笑一个。夏雪哥，那个是你爸爸的钱债主，所以跟你没关系，你不要被他欺负。小伙子，这是你媳妇儿啊。 这是我妹妹，啊，你们还没结婚呢。你手伸过来点。嗯，不会是要让我喂给你？啊。我觉得你好像在遛狗。是啊，在遛你这只。 乱吃东西的小伙子，你扶着我，别摔倒。抓紧。我过生日的时候，那蜡烛可能都不够买。天天恭喜你。 我只想把你偷偷藏好。追你得有什么条件啊？可是你不是说我是小朋友，觉得我年纪小？要怎么形容这一种感觉？ 看向你的瞬间 is that kind of love that falls from heaven. I got nothing to hide. Lots of you dance on my mind. 曾经偷偷的掩盖，藏在时光的爱。行，那我就追久一点，追你十年八载。 当事人，谢谢。